湖之后，却再次故技重施，简直太嚣张了。更令人愤怒的是，文化挪用被揭发后，迪奥遭到国内全网声讨。部分中国留学生在法国巴黎迪奥旗舰店附近身着马面裙，手持标语，抗议迪奥对中国传统服饰马面裙的抄袭，并呼吁迪奥尔停止文化挪用，道歉承认这款裙子来源于汉服文化。但自始至终，迪奥一直装聋作哑，不仅没有出面道歉，私自回应惹众怒。据悉，抄袭事件发生之后，记者曾经2次致信迪奥，迪奥方面对此并未给予过多回应，仅以感谢关注4字回复了媒体采访。迪奥作为一个国际大品牌，中国也是迪奥最大的消费市场，水能载舟亦能覆舟，希望迪奥尽快回应网民们的关切。这既是一个国际知名公司对自身企业文化的负责，也是对世界历史和文化传承的致敬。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